OK， 咱们继续来看比赛。湖南方一球大罚，六两方十投两，看一下这一场比赛。开局对两方狮子出宝宝，对两方一手破血打掉湖南方的一个宝宝，湖南方再出，感觉湖南方开局就陷入到了一个不利的一个地位。湖南方踩一手干将大唐，相较于狮驼的话，感觉是吧不太灵活，而且对来方的一个狮驼岭是出了名的一个牛逼，对来方直接选择拉一手瞬击坤爆了六千，观察方好在抗性非常 OK， 这手光辉的话补得略微晚了一点啊。对来方连环过来，哎呦我的天哪，观察方人物顺势倒地，而且对来方的一个锥子的话是有一手感知，观察方平 A 掉对来方的一手地精，观察方其实很难打哈，观察方开局就被点杀掉哈。而且观察方这只配速的话是被对战方牢牢的给控制住了，而且这只配速的一个血量也不高，哎可以，这把是拉起了观察方的一个人，对战方照着观察方的一个人头上是吧直接来了一手象形，